就看袂着你作为，心肝袂明因更尊贵。求白受属灵爱，我通敬畏何塞，跨过一切的痛，互我听你的声，求主互我拖你做歌，通定更明甲你引带，使我罪孽真气，敬拜才有合意，一心亲家信心，以你美妙的面，清气的手也关敬拜，求主基督互我好使，为落地主面前，谦卑基督无停，主你过来的时，因听少年行字，伫你身高对你恩惠，使我谦卑落步的位，大大困求跪拜，天白受属恩惠，人民你的落步，你给天祝福，阮的因根拢归伫你，直到代代永远无离。阿门。这是阮犹原徛咧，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亚多人来受苦，顶世界死埋葬罗云府。第三日对死人中高活上天，搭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面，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信徒的相通，罪赦免，肉体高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这是咱来交读启文。今日要交读启文是启文第20篇。启文第20篇就是诗篇第96篇。我来起，恁来应。恁着向耶和华唱新的歌。着向耶和华唱歌，祝谢伊的名。伫列邦的中间，讲起伊的荣光。因为耶和华最大，应该受极大的侮辱。因为列邦的上帝拢是虚假。伫伊的面前有尊贵甲威严，百姓中的达族啊，恁着将权能、荣光归予耶和华，因伊的名所应该得到的荣光归予耶和华，着用圣洁的尊塔敬拜耶和华。
伫列邦中就讲：世界坚固袂摇动。愿天欢喜，地快乐。愿田园甲其中所有的拢快乐。因为伊来啦，伊要照公义审判世界。咱同心来祈祷。慈爱的天父，我们带着感恩与谦卑的心来到你的面前，在这充满变数的时代里，我们为世界各地面临的挑战恳求你的看顾，求你怜悯那些受战火摧残的土地，让领导者有寻求和平的智慧，安慰那些因自然灾害失去家园的人，赐予他们重建的希望以及勇气。求你医治我们社会中的分裂与对立，让不同立场的人能彼此聆听，互相尊重。在这个资讯纷杂的时代，赐给我们分辨真理的智慧，不被偏见与谣言左右，而是以爱心说诚实话。保守那些在前线服务的医疗人员、教育工作者以及所有维持社会运转的人，赐给他们健康与力量，看顾经济上面临困难的家庭，让他们得着所需的帮助及支持。求你帮助我们在忙碌与压力中，仍能保持内心的平安，并且看见身边人的需要，让我们不因远方的忧虑而忽略眼前可行的善事，在能力范围内成为他人的祝福。最后，求你赐给我们盼望，相信即使在最艰难的时刻，你的爱依然掌权。愿我们成为和平的使者，在各自的位置上，为这个社会带来一点光亮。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阿们。赞美，我们请平安非教会，那么带来赞美是带领我。这生我身永在君王，我见证你神迹大能，你陪我走过死荫的幽谷，带领我青草地，我诉说你神迹，显明你
人能比你软弱你高举，带领我今天美迦南地，带领我进入迦南地，带领我不再靠自己，带领我经历你大能力，永远地在你殿敬拜你，带领我进入迦南地，带领我不再靠自己，带领我经历你大能力，永远地在你殿敬拜你，永远地在你殿敬拜你，永远地在你殿敬拜你。圣经，今日的圣经记载伫《使徒行传》第16章第60到第15节，《使徒行传》第16章第60到第15节。因经过弗鲁加、加拉太地方，因为信心捌见因传道理伫亚细亚，就行到美西亚边界，想要去比推尼。耶稣的心毋准，就对美西亚经过，落到铁路亚。保罗眠时看见异象，有一个马其顿人徛伫求伊讲：“请过来马其顿帮助阮。”保罗已经看见异象，阮遮的邻兵意外要去马其顿，掠做是上帝调阮传福音互因，所以对铁路亚搭船。直直到撒摩德拉，隔日到尼亚波利，对遐到腓立比，就是马其顿遐地头一个城，也是罗马人分析的城。阮伫即个城踮几若日，伫红休日出城门外，到河边，打算伫遐有基督的所在，就坐咧。甲所主持的妇人人谈论，有一个卖紫色布的妇人人，名鲁迪亚来听。伊是推拉城的人，平素敬拜上帝，注开伊的心，互伊传允保罗所讲的话。伊甲伊的家已经受洗礼，就求阮讲，若掠我做真实信主的人。请到我的家大，就强强留阮。我用中文再念一次。因为圣灵禁止他们在亚细亚讲道，他们就经过弗吕加、加拉太一带地方，到了美西亚的边界，他们想要往比推尼去。耶稣的灵却不许，他们就越过美西亚，下特罗亚去。夜间，有异象向保罗显现，有一个马其顿人站着求他说：“请你过来到马其顿帮助我们。”保罗既看见这异象，我们立即设法往马其顿去，认为上帝呼召我们传福音给那里的人。我们从特罗亚开船，直行驶到
萨摩特拉。第二天到了尼亚波里，从那里来到腓立比，就是马其顿这一带的一个重要城市，也是罗马的驻防城。我们在这城里住了几天，在安息日，我们出城门，到了河边，知道那里有一个祷告的地方，我们就坐下来对那些聚会的妇女讲道。有一个卖紫色布的妇人，名叫吕迪亚，是推雅推拉城的人，素来敬拜上帝。他在听着，主就开导他的心，使他留心听保罗所讲的话。他和他一家都领了洗，就求我们说：你们若以为我是真心信主的，请到我家里来住。于是他坚决请我们留下。进度，今日进度的题目是飞向马其顿。我们将时间交给郑元宪牧师。各位兄弟平安，咱感谢咱的上帝吼，互建成教会再接纳阮来遮进行这个福音主日的服侍，吼，进行这福音主日的服事，哈，非常好。那我们平安飞行动教会哈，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第1261间教会了哈。咱的长老教会，今摆有1200几间的教会哈。我们是1261间的教会。我们在2021年再重新因为透过巴德教会的接纳，变成一个子会哈，才回来长老教会哈。这个是我们教会简单的历史。但是2024年7月，上帝的恩典很大，让我们升格为堂会哈。要升格做堂会的时阵哈，前1个月，还有一个机会去，也可以买了一个社区中心呐哈。上帝对我们的这个恩典很大哈。这个我就住在这个房子的2楼哈。这我目前伫住的哈，1楼是阮伫做基督会所在哈。那感谢上帝啦，其实我们教会没有买房子的条件所以我一直祷告上帝，教会总共的钱倾出来，才1点仔钱尔，好怎么办？说上帝，如果说你应允的话，就是这样可以买到一间房子，这些钱就好，800万好不好？上帝。大家觉得800万可以买房子吗？不行。祷告了很久，有一天有一个人来跟我讲，这个你是某某人的老师对不对？我说对。你知道你的学生跟他女儿走绝路？我说我知道。他说那个房子卖给你好不好？我就想了一下。我说要卖多少钱呢？他说我去问一下。我本来跟他讲说，是一个吉利的数字哈，咱这老人这个一个事故屋嘛，我们总是希望我们的信仰可以带给这个房子不一样的一种祝福。我改工，我想说888。我全部可以凑出来的钱大概是这样，好，然后他回去就说，跟那个就是我那个学生，我那学生其实年纪比我大，我也是做社区工作，所以他是我社区合唱团的一个成员就对了，他已经70岁左右了哈，然后他就说800万，我想说这不是跟我祷告的数字是一模一样的吗？上帝真的是开路哈。但是他说就是要拿现金，中会嘛讲没法度贷款，中会也说没办法贷款，所以呢，这就是平安飞的故事。但是呢，很特别，我要讲一下为什么讲说很特别，就是说我们其实全教会的钱凑出去，还差500万现金呢，500万现金，恭喜在500万说多不多，说少也不少。我就跟我们的同工说，好，安尼来去借钱，借500万，我们来列一张清单，
找10个有法度借咱50万现金的兄弟，咱来去一个一个借，我相信他们会借我们啊。结果在我们已经列好10个清单要出门的时候，突然间我讲的是正经的呀，一通电话来，陈牧师啊，迄个我有一个兄弟今日做礼拜吼，讲要叫你讲有一个感动，讲有一个感动，吼，说他有个感动了哈，他有个感动，说他突然间有人还他500万现金，所以他决定把这500万现金哈提供给你们教会运用，免息无限期。亲爱的兄姐，我为什么一开始会讲这个事情呢？其实我们从2017年到2026年开拓教会，今年我们教会会进入第10年。好，说实在，如果你问我这10年到底有什么关键字啊？那种讲话那种关键字，做代志卖有关键字，这10年到底有没有什么关键字？我跟你讲，跟他几字啦，2个字，叫做困难。困难。我觉得有一个人叫做拿破仑，大家都很认识他，因为他以前是欧洲最有 power 的男人。大家看过他那个画像有没有？他都这样子。听说他胃溃疡了，所以他那个手啊，也手拢安尼。他不是肚子大，他是胃溃疡。他说没有困难呐，他说他的字典没有困难。不过我要跟大家讲的是，基督徒的字典里面，免惊有困难呐，你不用怕有困难。为什么？因为有太多克服的困难的方法在圣经里面，你只要去读它，你只要去祈求。拿破仑说没有困难，我说很多困难，但是我不怕有困难。我每当有困难，我就到主的面前，上帝，我有困难，怎么办？我有困难，请问谁没有困难？请举手。大家很一致哈。这个大家都一致性非常高，没有一个人没有困难。我们要找上帝啊，我们要找弟兄姐妹来一起来祷告解决啊。我们常常都想了很多人的方法，我们都想了很多很聪明的方法，可是我们都从主的面前去跪啊。我们为什么不找上帝呢？所以我们生命里面有太多克服困难的方法在圣经里面，它是我们基督徒的字典，它是我们的生命，它是我们的心跳，它也是我们的呼吸。靠着上帝的话，我们可以拥有最完全最美的生命，因为在它里面有主耶稣怎么拯救这个世界完整的描述，也是你看到的这个平安杯教会怎么从3个人走到今天的一个见证。这是一个真实的力量，所以我们愿意为这一本圣经所写的耶稣所有的事情，以及耶稣所讲的一切话，付上一切代价。我讲的是付上一切代价。这就是我们这一群没有能力、没有经验、没有资源的信徒。我讲的是没有能力、没有经验、没有资源的信徒。为什么？因为我们教会所有的信徒有90%都是在教会受洗的，我们全部都是第1代信徒，包括我自己第1代信徒。我们教会所有90%的人都是在教会受洗。我们是这样，我们连怎么样去成为一个教会，我们都缺乏这样的知识，你懂我意思吗？我没有。我们里面有没有什么师？都没有。有没有建筑师？没有。有没有会计师？没有。有没有律师？没有。任何师，公务人员有没有？只有我太太是。这样一个，我想这样的一个结构，跟大家所认知的教会非常的不一样，非常不一样。而且，我们教会在一个森林里面，为什么？我们教会在空难，飞机撞下去的房子对面，因为房子被飞机撞坏了，后来屋主说：“好，郑牧师，我把房子借给你开拓教会。”我们是这样开始的，所以我们叫空难隔一条马路，那个就是空难的受灾户，
把房子本来用借的，后来用租的，让我们在那边开始聚会。这个就是我们这样的教会。我们是从爬的，我们好像在地上爬，然后学走路，然后开始像我们牧师常常慢跑，我们现在也在慢跑哈。我们这样一步一步学着，我们希望有一天真的是可以飞。有一天我们在耶稣的带领下，要去成就耶稣要成就在我们教会的计划，也在贵教会的计划。因为我们平安飞行动教会跟建成教会，我相信都是耶稣的身体，都是耶稣的教会。我们一起跟随耶稣。现在我觉得我们可以一起为宣教来努力，因为我们仰望耶稣。但是未来我们期待我们可以一起飞向我们的主，同时也可以让开拓教会这个意向，我讲的是我们教会的意向，可以落实在我们的桃园机场。落实在桃园机场。其实一开始开拓，我就希望说，有人如果要去坐飞机，他可以在坐飞机前到一个教会去做礼拜，或是他下了飞机，他可以到一个教会去做礼拜。但是上帝没有让我们成就这样的一个设定，他让我们成为一个去宣教的教会。所以我相信这有上帝美好的旨意，我们继续努力，也继续打拼。我刚刚讲，拿破仑说他的字典里面没有困难在里面。那在基督里面，我们个人的生命有很多困难需要去克服，需要去解决。我想请问大家，我们的困难有结束的时候吗？我们的生命的困难有结束的时候吗？也有可能有那么一天，但是没有人知道那个时间，只有圣灵知道。所以呢，生命必须在基督的圣灵里面，因为圣灵参透万事。圣经这样告诉我们。对于我这样的一个传道人而言，我认为开拓教会并不是我真正的目标。我要跟我的会友讲一样的话，大家觉得开拓教会好像什么样吗？我跟大家讲，不怎么样。开拓教会绝对不是宣教的目标，真正的重点是要透过不断的行动，把上帝的福音带到那些需要的地方，把那些没有来教会的，把那些很久没有去教会的，把那些从来没有去过教会的人带到上帝的面前来，这才是目标，不是吗？开拓教会没什么，把人带到神面前才是真正要做的事情，不是吗？这事情我们能做，你们能不能做？可以啊，就大家一起来做，把人带到上帝的面前来。如果你们家还有人在家里睡觉，等一下赶快打电话给他，礼拜还没结束啦，赶快来。我们一起来祷告，在我们分享上帝的话面前之前，我们一起来祈祷。耶稣，我们感谢你今天带领我们到建成教会，来跟我们所有敬爱的同工们一起来敬拜。我们感谢你赐下这个美好的时间。我们相信圣灵保惠师是你带我们来到这里。我们要分享的不是开拓教会，也不是有什么欠缺，我们完全不要讲这些事情。我们要讲的就是主你的大能怎么在每个人的生命帮助那些需要你的人。我们感谢赞美耶稣，我们要学习当现代的使徒，每一个人都可以成为使徒。所以我们求主你的圣灵指教我们在这里听的说的同盟益处，把今天的福音主日恭敬的呈现在你的面前。我们将祷告祈求奉耶稣的名，阿们。我今天讲的这个在使徒行传哈，我们那个帮我拿一下那个遥控笔，拍手。我今天讲的这个经文在使徒行传，使徒行传是路加福音的下半部了哈。好，那基本上这个我们在我们这个时代，它就叫做使徒行传。那事实上它是路加的下第二集的意思哈。使徒行传在讲什么事情？使徒行传在描述耶稣基督他受难哈，他钉十字架、复活升天之后，教会跟宣教这两个重要的事情。教会跟宣教这两个事情怎么样开始？教会的开始，宣教的开始。
我要说一句实话，我过去一直以为宣教就是出门，你们觉得呢？我想说，宣教就是一定要坐飞机啊，就是要开车啊，就是大家要打包啊，整个车塞满满的。事实上，我真的这样做哈。我以前在淡江高中当校牧，我这个人很好动嘛，我嘴没掉啦，所以去到淡江就是我开始就这个学校的福音车我要用。我寒暑假，他们不用跟我讲，他说我们期盼了很多年，从来就没有短宣。我说对，我要带学生去短宣。我基本上传20-30个，到后来福音车不够用，还用游览车。短宣一次去好30个人30个学生，带学生去短宣，在那边这个当传道当3年然后寒暑假都去短宣，3年总共去9次因为有时候1年去3次但是后来我开始开拓教会，我发现短宣其实是宣教里面的一种方式做宣教士是不是短宣？是做跨文化宣教是不是短宣？是如果你们跟外劳传福音是不是短宣？是都是所以其实短宣有很多种，就是它宣教其实它的面貌是很多元，它的光谱是很多的。那办外展的事工是不是？我们就想说，我们浸会长老，对吧？牧师，你们在这个社区有做这个社区的长照，这是不是宣教？这是宣教。所以宣教它其实是范围，我们是可以把它拉大，借由每个人的感动，在你的能力范围是可以做荣耀神的事情。我们是一个非常幸运的教会，因为它可以参与教会的开拓。我刚才说，我们教会从3个人开始，就是我太太、我女儿。我女儿每个礼拜都跑去补习，所以只有我跟我太太。我们教会是这样，2个人，这样你看我，我看你，开始就一个读经，一个讲道。我们教会是按你开始，我们是这样开始。好，我们很幸运，但是我们回头看，我们来看初代的教会，耶稣跟他的门徒，耶稣的门徒，我认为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一群人。虽然耶稣的门徒这个紧紧跟随的不多，但是我认为这10几个门徒，绝对是全世界最幸福的一群人类，因为他们跟耶稣有在一起生活的经验你想想看，你跟神在一起生活我也好想变成这些门徒，但是没有机会。门徒确实是耶稣跟耶稣在一起生活的那个经验，他们看见他们亲眼看见耶稣做了哪些事情世界上哪有这么好的人？但是门徒传一代一代，下一代门徒也看见耶稣的门徒怎么做，所以他们就一代看一代，一代看一代，一直学习。我们教会的历史上就是这样，一代看一代，一代学一代，2000年来就是这样演变。亲爱的兄姐，现在临到建成教会这一代了，临到平安非行动教会这一代了啦。你们有没有跟使徒接在一起？有你不要说没啦，没啦，我没该连啦。我告诉你，你就是跟使徒连在一起的，绝对错不了，不然你今天不会坐在这个椅子上啦。你今天可能还在外面的早餐店在那边，我今天要吃什么，叫好一点。为什么你会在这里，不会在你的床上吹冷气呢？因为上帝爱你，拣选你你就从你家来到这里做礼拜。2000年来，我们做的同样一件事情。我们现在就是这一代人，我们感谢上帝。耶稣借着门徒跟门徒的门徒、门徒的门徒，一代一代，他们做的事情，在宣教的历史上给我们这么大的启示。他们的行动发出的光，指引着我们走向圣灵带我们去的地方。所以，亲爱的兄姐，你们也要出来指引人，带他们去有耶稣的地方，让我们的教会变成一个有耶稣的地方，让大家愿意来，是因为耶稣基督在这里。我们去吸引他们来，让我们身上就有耶稣的光去吸引这些人来嘛，对不对？今天使徒行传16章里面讲什么？他说
圣灵禁止他们在亚西亚讲道。亚西亚是什么地方？亚西亚是一个地方啦，是一个省哈。他们就经过佛吕家到加拉太一带，他们本来要在亚西亚传福音哈，然后领人归主，可是他们圣灵有禁止，圣经确实这样写，圣灵就禁止他们去做这件事情，所以他们到美西亚边界，他们想要往比推尼去，耶稣的灵再次不许他们去，他们就越过美西亚到特罗亚。好，各位，这些地名其实我要讲的一个很清楚，就是它是一南一北，一个是往西走，一个是往东走。如果你看欧洲地图，你就发现说，哇，这个差这么远，一个是东边，一个是西边。所以使徒在这里的记录是说，他们要往东走，可是往东边土耳其这边走，可是圣灵在晚上来启示保罗。就这保罗在异象里面看见一个马其顿人站着求他说，请你过来马其顿帮助我们。保罗看到这个马其顿人在他的异象里面站着在那边说，来帮助我们。保罗看见了，所以他们就立刻要去。大家说，保罗你喊明了，你做个梦叫我们去那里，你知道多远吗？没有，他们就走了。他们认为上帝呼召他们传福音给马其顿人，他们没有怀疑这个异象的内容，所以他们从特罗亚开船，一直到这个沙摩特拉，沙摩特拉，第二天到尼亚波里，我们在圣经里面看到波里，后面有波里的，就是一个城市大都会的意思，那个是一个希腊文的字根，所以他们第二天到了一个大城市，就从那个大城来到腓立比。腓立比这个城可了不起。腓立比这个城为什么了不起？因为腓立比这个城是亚历山大，大家在亚历山大，大家叫亚历山大大帝，Great， 他就亚历山大这一个很了不起的年轻人，他很会打仗吗？他为了就是纪念他爸，他就盖了一座城叫腓立比。为什么？因为他爸叫腓立比啦。所以我爸爸栽培我，所以我盖个城叫腓立比。但是腓立比是一个大城市，腓立比很特别的是，那里住着一群领18%的这个退休人员。我讲的这个不是开玩笑，就是说政府有优退，不是现在，在罗马时代就优退啦，就优退。所以那里住着一群非常数量比例非常高，那个城市就是它是一个身份地位良好的人住的地方，他们都住在腓立比。退休人员，你是政府的军人退休，政府的公务员退休，都住在腓立比。腓立比是这样的一个城市的文化，所以这个就是马其顿省的第一个大城，他们去到呢，因为他们要去马其顿，就是从腓立比进去，所以罗马在当地有驻军，他们去到了腓立比，圣灵带领他们到腓立比去，然后安息日的时候，他们去城门、去河边，因为听说那里有一个祷告的地方，有人在那边祈祷，所以他们就去到那里，发现有妇女在那里，他们就开始对他们传福音，他们就分享耶稣基督的信息给他们。然后就遇见这个特别的这个姐妹，她在卖紫色布，她叫吕迪亚，吕迪亚是希腊的一个文，就是大家知道有个女神也叫这个名字，她就是一个很流行的名字就对了，她是推雅推拉的神，那她就是一个寻求神的人，她素来敬拜神，就是她是一个寻求上帝的姐妹，她听见了他在寻求上帝，他在寻求上帝来启示他的生命。可是他听见保罗讲的话，圣灵就当场就膏抹这个吕迪亚这个姐妹。那这个他叫他很留心听保罗在讲什么。吕迪亚的身份很清楚，
他是一个事业很成功的人，因为卖紫色的布，亲爱的兄姐，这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古代像这种紫色，你们知道从哪里拿吗？紫色要从贝壳里面拿。有一种贝壳，它还活着的时候，它很大一个，你把它贝壳杀了，它那个汁液啊是紫色的，要拿那个去染布啦。紫色布是这样来，所以它要吕迪亚本身就有办法去收集到很多这种紫色的贝壳，所以它就是从贝壳，然后它会去把那个布染成紫色，所以它的经济算是在这个腓立比这个地方很好的一个姐妹。她跟她的一家人都受洗，他们听信了福音，就这个和合本说求，其实是邀请啦，你说强力的邀请这一群传福音的人，你们如果觉得我们不是信假的，我们是忠心侍奉的，你们就住在这里。我今天其实经文是讲到这里而已，就是吕迪亚，他跟他的一家人，把这个保罗跟他的同工留在那个地方。请问留在那个地方做什么吗？大家其实是很多想象空间，其实他是让他们在那边休息、传福音，让更多的人听主的道。第一个聚会的点就是在吕迪亚他们家产生了这个教会，在腓立比这个地方。所以这个是我们今天所讲的经文。我再稍微把这个整个整理一下给大家听。就是说吕迪亚他是一个腓立比这个城市里面一个在做这个紫色布，就是染布这个行业的女的 CEO 啊，我相信我们里面应该也有女的 CEO， 事业成功的女人，她会做一个很特别、很有经济价值的东西，就是紫色的布。那她很敬虔，她遇见这些使徒的时候，她愿意邀请这些人住在她家，她打开她家的大门，整理他家的可以接待人住的房子，然后爱心来接待上帝的仆人，并且他的家成为使徒保罗在腓立比的重要的一个据点。腓立比的教会就是这样开始，腓立比的教会就是这样开始。所以我们在今天圣经里面读到，使徒保罗他们本来的计划不是要去往欧洲去马其顿，他们要去土耳其这边传福音。可是在等待的过程，圣灵确实指引他们在腓立比来建立教会，圣灵亲自带领保罗在腓立比来建立教会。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看到的经文。我相信有一个重点，为什么吕迪亚坚持把这一群传福音的人留下来？他才刚信主啊，他为什么很坚持把他们留下来？因为圣灵启示他，而且他是非常爱神。我相信，我也有感动，要跟大家讲，今天贵教会是爱神的教会，所以邀请我们来这边。圣经就是这样，2000年来说了同一个故事。吕迪亚很爱主，贵教会也很爱主。这是你们的家，也是我们的家，你们就邀请我们来到这里，成为一家人。我想，今天是一个福音主日。其实，在我来到建成长老教会之前，我很难去判断我要讲什么。但是我相信圣灵会带领我在今天所传讲的事情。我不应该去设计我今天在这里有什么目的或我要讲什么。但是我们在基督里要领受
同样从基督里来的爱跟话语。大家可能第一次，我刚才说，你们就像吕迪亚一样，邀请这些传福音的人到他们的家里来住，来做客人。说实在，我也很不想去大园，我去开拓教会。我是个台北长大的孩子，你叫我去偏乡，我为什么要去偏乡？我台北大好好，我的教会在你们旁边，你知道吗？我是恁隔壁俏红哥教会的技术啦，我在赤峰街教会聚会。我想说，我在这边很舒服啊。上帝呼召就是这样，你从12岁起就在台北来读国中1年级，一直住在台北市。隔壁很繁华，在6条通、9条通的酒店，我的青年时期都在那边度过。我不是一个喜欢去酒店的人，大家不要误会。你看这个脸像吗？你会说很像，不对不对。我跟你讲，真的，那种你有看到那高中生背着书包每天去酒店吗？我又不是女生，我是男生呢。我每天背着书包去酒店做什么？大家知道做什么吗？我去学乐队，我就是这样学起来的嘞。人家放学就就是去做他应该做的事情。我放学就背着书包去隔壁那些很繁荣的这个，那时候我们台北的经济非常好，那个酒店每天都客满啊。我在那边跟着乐队老师就坐那边，我们每天的工作就是买槟榔、送录音带，录音带拿去给哪个老师？真那么远，没关系，我就赶快快腿，就是坐公车跑到那个老师家。老师说这录音带要给你啊，这谱要给你，好，所以我都在做这些事情。那后来呢，我去了马祖当兵2年，再回来台北生活，好，一直生活到我去淡江高中当传道，好，我都生活在台北。我在台北结婚，也在台北破产，也在台北受洗，好。我刚才有跟大家分享说，100公尺外那间赤峰街长老教会，我是那个教会的执事。后来有一天，上帝呼召我去做了一个宣教的，参加一个短宣队，去了美国。那个行程里面有2个人不幸牺牲了，我参加的短宣队，不幸牺牲了。所以，当然就是说给我一些很不一样的想法啊，回来。就是去了88风灾的这个受灾的地区，我去到林边那边去那边帮忙了一阵子，所以我没有想到这原来就是上帝的呼召。有一天在一个很特别的机会，我开始有一个机会可以开拓教会，所以2017年就是在将近10年前，我个人在这个空难的房子里面开始我们家3个人的聚会。在这个开拓的过程，我觉得是可以跟大家来分享，因为我们并没有用长老教会传统开拓的方式。什么是传统开拓的方式？就是要一个母会然后跟中会报备开始去开拓。我们不是用这样的方式，我们依靠圣灵的带领所以我们一开始也没有设定说我们会是一个长老教会但是我是个长老教会的牧师嘛，就去开拓了。我们同工也是原来就是我在长老教会聚会的一些我们的兄姐。所以我去开拓了。一开始我们就在树下聚会，跟马街的逍遥学院有点像。我们在树下聚会，为什么？因为我们一开始什么都没有，冷气什么，你想到连椅子都没有，所以大家都很好心说：“郑牧师，听说你开拓教会，我要给你3个椅子。”所以每个人都拿3个椅子来。所以做个礼拜看，哇，椅子什么这都不一样，每个人坐的椅子都不一样。所以就很像联合国，我们就说好，这很好，欢喜领受，欢喜领受。这样进行了2年6个月，这样子的生活过了2年6个月。但是有一天我心脏病突然发作，我不知道为什么心脏病发作，我心脏病发作，然后我就去马偕医院开刀，去我们也是很近，去马偕医院做心导管，心导管但是这个过程以后有机会再跟大家讲了，反正也是充满离奇的事情。反正我开完刀又
在那边住了6天，6天出院，我又忘记了。你知道装心导管的人不能骑摩托车吗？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哈，里面我们可能有医生哈，就是因为你吃那个抗凝血剂啊，你不可以骑摩托车啊。我也忘记了，我就骑着摩托车哈，我出院就马上骑着摩托车就出去了，好，我也忘记了啦。就骑到那个我们现在平安会教会的那个我们聚会的地方，看到有个咖啡店，然后有一个因为他说他叫以斯帖嘛，我想他基督徒啊，就跟他聊，你那个店可不可以分租给我？好，他吓一跳，他说你要做什么？我说我是牧师，我在开拓教会，我需要聚会的地方。你这个地方好像比我那边好一点，因为我那边原来在树林嘛，哈，不是在树林区啦，是在树林里面，你知道吗？就是很多树长起来在树林里面。我说他就说好啊，我可以租给你啊，我就很高兴，回去跟我们同工讲，我们同工现在人都在这里，我说那边有咖啡店说要租给我们啊，我们说好，太好了，我们就东西搬一搬，我们就搬了一些，比方说音响啊什么，就搬到那个店里面去。搬好了，都 setting 好了。那天下午，她老公回来了，很生气，不可以租给教会。我在想，你不是基督徒吗？不可以租给教会，立刻搬走。然后他本来跟他先讲说，我就说不要啦，不要跟你先讲，不要让人家的夫妻吵架。我们几个同工就把那个弄好的东西赶快搬回家，我们就赶快再搬回去原来的那个。在那个森林里面的教会，我们又回去那边聚会。好，这个就是我们一开始发生的这样的事情。但是后来呢？后来有一天，那个就有人标到了那个新的那个，就是那个权利被另外一个姐妹标到，她就打电话给我说：“曾牧师，听说你以前有来过这边，我现在想把这租给你，觉得可行吗？”我说：“太好了啊，所以我们教会才有现在聚会的地方了，好。然后为什么我要讲这个事情呢？就是说我刚才讲说，这10年来，你问我什么样我的关键字是什么，就跟大家讲困难。好，我爸爸失智，好，然后我跟他一起住，好，失智，中度失智，就是后来就忘了路都怎么不会走路了，已经没记你让他走了哈，失智。然后我妈妈植物人，我开拓教会，我要租房子给我自己住。我妈妈植物人，我爸爸失智，这就是我开拓的教会。我必须要经历这些事情，可是因着上帝的恩典，我相信上帝，所以我坚持，我不放弃。我每天还是笑笑的。大家有看到我这样每天很可怜吗？就崩解的吗？没有啊。我每天还是笑着脸啊，还是充满着朝气啊！我还是要出门去为主来工作啊！哈，我相信耶稣是真神，圣灵会带领我们这个教会，所以我们也要对耶稣有永远不变的信心。为什么我觉得这样做一定不会后悔，或是一定不会失败呢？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们为的不是自己的利益。今天开拓教会不是说你的牧师就搞的啦，你好厉害啊，或者是这个教会好棒啊，同工很优秀。各位，是上帝很优秀啦，上帝最优秀啦，人没有一个是优秀的，靠着神就可以。好，所以我们教会就是这样一步一步这样开拓起来。好，充满着挑战，一群没有力量的人。本来看起来好像做不出什么像样的事情，但是上帝让他们做出一个真的是不简单的事情，因为他们把教会给开拓起来了。然后是一个挑战，这个挑战不是感觉它成了一个生命重要的交关，甚至于极度的不可思议。为什么？我讲给大家听。我们开拓教会第一次有人受洗，我们就很高兴，要办洗礼。本来我们聚会大概只有15个人，那天突然变成40几个人，因为有很多亲朋好友都来，他们就坐在这里。坐在前面的2个弟兄，就是
我是牧师，我在主持洗礼，坐在我前面这2个不是被洗礼，他们是来观礼的。这2个弟兄回去就离开了这个世界。他们看完了那场洗礼，一个在第3天，一个在第5天，都是一样。他们都是因为血管的问题，心血管一个脑血管离开了世界。所以我就想不通，这个当然，我觉得这个事情有上帝美好的旨意，就是这2个他们坐在一起，跟我也很熟，可是他们年纪也不是很大，大概就是60几岁。他们回去就是蒙主恩召了哈，蒙主恩召。然后我自己过了4个月，我也差一点蒙主恩召哈，我就说我心脏病啊，我那天晚上其实我也是死了哈，就是我其实也断气了啦哈。啊，怎么救活？我说以后再讲，这个不是今天的重点。我自己也发生了一样的事情哈。然后呢，我们台下一个叫文正执事，当然等一下大家去楼下喝咖啡，可能可以跟他打声招呼。他自己头撞到地板，他晚上起来头撞到地板，然后就是流很多血，然后就送医。好，然后呢，我们教会陈长老来我们教会服侍，也经历了身体的一个很大的挑战。他切了他的胃，但我相信这是神的恩典。所以大家听我们不敢去平安飞。然后我们教会就是不断有这样的一些困难，但是我们也都非常的坚强。说实在，这些困难像海浪一样，它一波一波一直来，然后你们这样听会觉得哦，你这个传道人很衰耶。但是亲爱的兄姐，因为我有上帝，因为我们有上帝，所以历经很多苦难，我们没有被打倒。我们不是说我们很坚强，因为我们上帝是最强的。我们相信我们有上帝，就可以度过。所以经过许多的苦难，我们教会成为一个堂会，我们再次加入长老教会。然后在这个加入的过程也有困难啊！你加入长老教会，有人就我们不赞成你加入长老教会。当你要升格，有人就说我们不赞成你升格。当然都没有关系，只要有人不要赞成说我不要你当基督徒就可以了，你懂我意思吗？你都不赞成没有关系，没关系，真的没关系。然后又突然间要去买一个房子，突然间缺500万现金，看起来都好多困难啊，好多困难。那个房子又是事故屋，我每天住在里面啊，我每天住得很开心啊。我们还在里面祷告，还唱诗歌。我在讲完一个很复杂的过程，但是我在讲的一个重点就是：人若愿意谦卑让主所用，你会有意想不到的能力了。亲爱的兄姐，听我讲，绝对是真的。你若愿意谦卑自己、倒空自己，让主所用，你就会充满能力啊！没有一个人没有能力的，你不要小看你自己，说哦，我干得按你啊，不止啦。你若愿意谦卑倒空自己，上帝的灵必充满你。因为那能力不是你的，当你要服侍神的时候，你的能力是上帝那边来的。我相信这10年我们经历了上帝的带领，所以今天可以站在这里为神来做见证。我相信即使再难10倍，在未来的10年，我也愿意欢喜领受。都这样走过来了，上帝一定会有更大的赐福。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即使你要飞也可以啊。但是不是我们对那个飞有特别的怎么样，而是
我们希望我们的灵可以跟圣灵一起翱翔，一起飞。圣灵会带我们飞。没有吕底亚的邀请，不会有腓立比教会。但是今天腓立比教会去了哪里呢？大家，你知道腓立比教会去了哪里吗？我告诉各位，腓立比教会就在建城。你们愿意邀请、分享，这不是福音吗？福音讲的不是这件事情吗？神把他的性命给你，这不是福音吗？这就是福音啊！神把他的性命给你，你还要怀疑吗？不然你怎么会成为基督徒呢？你奉什么名来受洗？奉父子圣灵的名啊！神把他的生命给了你啊！这就是福音。今天你邀请我们来这件事情也是福音。有情的事物都是无常，而且有形的事物不能成就真正伟大的事情。亲爱的兄姐，有形的事物没有办法成就真正伟大。你要看重是你的灵里面、你的内在、你的思想，你跟上帝的交通，这才是你信仰生活最重要的部分。当然，你不能没有肢体的来往，可是你要确信你是紧紧跟随神的。我相信我们在信仰里面讲的所有伟大事情，都是属于耶稣基督。所以我们今天来分享，我们也是要让耶稣基督被看见。你不用看见这一群人，我们要看见耶稣基督在我们中间，也要在各位的生命里面做成大大而且又伟大的事情。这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我想因为借着我的分享，我怕时间会占用到大家等一下吃饭的时间，但是我还是很想让我的同工一个人，让2个人各讲2分钟，让在我们没有串通好的状况下，让他们来讲他们在这个教会经历了什么样的事情。他们可以说这个牧师很糟糕。那个邀请姚棉姐跟文正哥来讲好了，你们就一个人讲2分钟以内，讲你在这个教会参与宣教最深刻印象的一件事情，好不好？啊，我们赶快讲，来继续这个礼拜。有点紧张哈，所以请大家包涵。我是2020年来到平安飞教会。那来平安飞教会呢，原本是想说，因为我来平安飞教会之前，我是在台北服侍。那我想说，我来平安飞教会，我就卸下我那边的工作之后呢，我要安静的来，就是好好的做我的基督徒，对。但是呢，没想到来平安飞教会之后呢，我却开始了我到处亚杯的服事工作。这个跟我之前对于其他教会还有我自己以前的这个教会呢，是一个360度、180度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翻转不一样。那我觉得我好像2分钟不够好，我赶快讲。那所以我后来来到这里之后呢，我参加了一系列的这个短宣活动。那短宣活动的我们的成员呢，年龄最大的有96岁，对，然后差不多年龄大概都是50几岁上下这样子。那今年还好，今年终于有一个24岁、26岁的加入我们的这个教会的这个宣教活动，所以感谢主，他来拉低我们的平均年龄。好，那各位有没有听过一句话，叫做花若盛开，怎么样？蝴蝶自来，对不对？那下一句是什么？什么？人若精彩，天自安排，对不对？对。那我呢？我在平安飞的这个经历呢，我把它稍微改了一下，就是你若愿意，上帝自会带领。所以我很相信这一句话。
然后呢，我在这里的服事也非常的喜乐。再来就是说，从我到平安非教会之后呢，我以前的朋友就会问我嘛，他说：“那你现在在哪里聚会？”我说：“平安非行动教会。”他说：“哈，什么？平安非行动教会？”我说：“哦，不对，我们是平安非行动教会。”他还是念不出来，他还是一直讲平安非行动教会。我说：“哦，好啦，这样解释也可以啦。”后来呢，我有把我们的这个经过几次的那个宣教的活动呢，终于明白他为什么会讲平安非行动教会，因为我们的那个刚才牧师有讲嘛，哈，我们的那个开拓教会的地点在那个空难的受灾户，对，所以以后我们的那个教会就是飞出去的时候就是要平安飞行，对，然后我们的教会就是一直在动，所以叫动教会，对，好，那所以呢，再来就是说我在这个教会里面的这个服事啊，哈。我去经历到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牧师呢，常常就是圣灵的感动，非常的天马行空，听见神的话语也是非常的让我们惊讶。然后我常常就是听到他下达的一些的这个信息的时候，我心里就在想，这会不会太难啊？我们人那么少，我们人那么老，我们钱又那么少，我们怎么做啊？但是好，这几年下来，他却一一的就这样子就成就了，神就成就了，嘿，对，所以让我又有一个想法，就是说，你们大概都知道荷兰的风车吧？好，荷兰风车是不是里面是由一些那个大小齿轮这样子结合在一起，然后它才能够转动，对不对？那转动的时候呢，它才能够怎么样？磨里面的那一些麦成粉，这样子，对不对？啊，我觉得我们教会也是这样子。我们教会的大齿轮就是我们的上帝，然后中齿轮就是我们的牧师跟这一些的核心同工。那小齿轮是谁呢？小齿轮就是我们，对，我们这些会友，我们每一个跟上，牧师愿意跟上圣灵的感动，神的声音，然后核心同工愿意跟上牧师的脚步，我们呢也就做这一些的小小的齿轮，跟着一起动，所以呢，我们叫动教会是没有错的，好，所以刚才牧师说我们教会有一个关键字叫做困难。那我们的那个这个怎么讲？宣教的这个行动呢？我也有一个关键字，我们叫做愿意。对，我们有一个愿意的心，好，然后就能够成就上帝要给我们的这个旨意。他带领我们来成就这一些的旨意，我们要把荣耀归给神。好，感谢主。兄姐平安，感谢今天有这个机会来见证主的荣耀，然后那我用2分钟的时间来见证神如何在我成就一生当中。我第一个见证，神是听祷告的神，因为我以前是做庙公的哈，我做庙公，我能专门去带人做法会哈，人这界，但是神他确实是可以用他很奇妙的带领。他的大能救我们出黑暗的辖制，我就是这样的一个人哈。那这是第一个为神做见证他是听祷告的神。第二个做见证是一个呼召然后来成就一件事情在我跟郑牧师在同一个教会，他先离开教会之后，他的大概1个礼拜，我在一个晨更时候圣灵他突然给我了一个意念他说你要离开这个教会，要去跟郑牧师同工那我立刻就跟圣灵说阿们，然后就立刻写了一个赖跟我们的主任牧师说圣灵他呼召我去跟郑牧师同工，所以我要离开这个教会。那个时候我在教会也是带一个敬拜团对，
然后就毅然决然就说阿们啊，就立马就去找曾牧师，然后就开始跟曾牧师同工，一直到现在，对啊，所以说我们真的只要我们愿意啊，回应神的呼召，我们相信神他就必成就这样的一个卑微的人来做成他要愿意做的事情。那第三个是我们要见证神，他就是可以让我们从无变有的一个全能的神。因为我们真的是如刚刚牧师所见证的，就是我们教会真的是从什么都没有开始。你看，连个这么漂亮的桌椅，在我们看来都是一个非常奢侈了哈。因为我们真的是什么颜色的椅子什么颜色的都是怪怪的椅子到现在都依然一样了。我们只要缺乏，我们跟牧师就我们来祷告吧那编列诗歌要去借钱的，也就是我们两个，我们都在教会祷告开始讨论要去哪里借钱。但是神他看见了，我们也愿意去做，但是他用那更奇妙的带领，让我们来经历他的信实所以文正今天很简洁的来见证，我们的神是我们可以用尽一生来跟随的神。阿们。我们将荣耀归给神。照片我稍微讲一下我们的事工。这个是我讲的是后面有那个投影片的那个部分，投影片里面有做哈，可不可以让我放一下？几张照片而已，对，后面那几张照片放一下哈。就是我们平安飞一开始就在一个飞机撞倒的房子里面开始的哈，然后我简单很短的时间，好，那下一张。就是其实我就是没有办法去看一个事情不解决放在那里。你知道我们如果走路看到路边有车子陷在土里面，我们教会就会把它拉起来，不容许那不合理的事情存在。你要去做，你不可以这样走过去啊！这是我觉得我们教会的信念就是这样。有一次我们真的遇到一台车在烂泥巴里面，我们就想办法把它拉起来，可是我们自己拉我们自己的绳子都断了还是拉不起来。但是后来有人看到我们这样做，他来帮忙了，就把它拉起来了。好，下一张，谢谢。这是我们到屏东乡下的短宣。那这个人没有脚然后是我们一个他非常爱神，他跟他的弟弟住在一起，他们相依为命。他的脚有问题，他是小儿麻痹患者，他的弟弟是那个智能不足，所以他们两个必须相依为命。哥哥带着弟弟一起生活，这样子住在一个父母留下的房子里面。好，下一张。那我们有带一群孩子，是我们社区就是我们所谓需要帮助的家庭的孩子，我们把他接到教会来，我们每天让他在那边写作业跟吃晚饭。好，他们放学就会过来，已经5年了第6年了。谢谢。好，下一张。这是我们的社区的步道，我们会去社区的夜市，就好像说附近有夜市，我们去租一个摊位，我们在冬天或者夏天会租一个摊位，在那边传福音。这是永明老师会在那边写春联，写上帝的话送给社区的民众。谢谢。所以最重要是成果要献给神不要以为教会没有得到什么好，来下一张。然后我们去帮育幼院盖鸡舍盖鸡舍那个对，那个都是我们还要带一些年轻人一起去做好，下一张。这是我们送伞给那个富冈荣耀教会还有富冈车站这都是我们的姐妹我们去做了一批伞，拍成一个心送给他们这样。下一个。这个是那个风灾的时候，我们去中央山脉帮忙挖土。其实都超过65岁的人了。
真的蛮辛苦的，大家都很勇敢，我觉得。好，下一张。这是后来整理好的那个房子也整理好，是长这个样子。好，下一张。这是我们去年去兰屿短宣，我们的晨更，早上7点在教会门口，教会还没有开，我们在那边晨更哈。好，这是我们在烈屿，在义杰牧师的故乡教会的福音布道会，好，礼拜6晚上，好。这是我们在金门机场，我们穿上耶稣是生命盼望的衣服，在那边走来走去哈，传福音哈。这个是光复水灾的时候，我们去那边帮居民刷油漆。好，这就是我简单的报告。那我们最后来那个影片，我看就不用放了啦，放一下放一下哈。好，大家看一下哈，我们有一个影片，很短，3分钟左右而已。声音可以开一下吗？声音开。OK， 谢谢。
在你的怀里，我看见我自己，如火在风里挣扎地寻求你。愿我从此不再犹豫，愿永远爱你，跟随你，请你领我去到天边，到地极，显我卑微的生命，领万民敬拜你，在你的爱里，我祈求亲近你，压伤的芦苇，主同在，将更新。愿我从此不再犹豫，愿风主之名把罪离弃，请你领我去到天边，到地极，用我生命见证你，领万民信靠你。愿我从此不再忧虑，愿风主之名把罪离弃，请你领我去到天边，到地极，用我生命见证你，领万民信靠你，领万民，领万民信靠你，领万民，领万民信靠你。奉献，我们请单方的同工。
请起立来迎红的诗歌。请坐。公祷，我们看公祷事项。我为了教会意向，成全众圣徒，万民皆祭司。读经祷告，委身服事，彼此相爱，来代祷。我们来看公祷事项，在周报里面。第一，愿主服侍我们有敏锐的心，愿主使我们有敏锐的心，不轻易消灭圣灵的感动，并能用具体的行动来回应。第二，为肢体，我们特别提名沈淑慧、陈德明、赖清光、黄仁和、陈秀荣、林慧珠、黄世明、黄世琪、林以诺、张慧香、王以玲、杨志坚、李雅娜、陈怡君、林春枝，让我们为我们的肢体来代祷。第三，为了7月4号、5号社青与乐团的联合退休会一行平安顺利，满有主恩，以及为了7月26号的升级礼拜、儿童主日学以及青少期的服事来预备。第四，为了台湾近日豪大雨的灾后恢复，以及为了委内瑞拉的连续强震所需的救援、医疗、安置等物资，我们为这些事情来祷告。这时，我们一起同心来祷告。亲爱的阿爸父上帝，我们再一次来到你的面前，同心祷告。愿你保守教会的脚步，让我们所行的都合你的心意。也恳求你看顾教会中年纪比较大的，以及身体有病痛的兄弟姐妹们。恳求你将你的平安放在他们的心中。现在我们也要用你所教我们的主祷文，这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你的名是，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正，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食今日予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
无你带阮入日市，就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权、人、因根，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报告。今天是福音主日，也是禾堂礼拜。我们感谢新竹中会平安非教会的郑元宪牧师，率领平安非教会敬拜团一同前来本会敬拜、献诗以及信息分享。愿主继续施恩赐福，恩上加恩，利上加利。我们也代表教会感谢郑元宪牧师。第二，本主日为禾堂礼拜。我们在爱餐之后要进行全教会的大扫除，扫除区域再公布在1楼的公布栏以及各团契的赖的群组，请各团契会长率领契友们一同进行该负责区域的扫除工作。第三季7月到9月的服事排班表已经张贴在公布栏以及各团契的赖的群组。需要纸本的弟兄姐妹们，请到1楼的招待桌自由索取。第四，请各团契会计于7月12号前，将上半年度的财务收支报告以及账册整理完毕，交给干事会诊，以利查账委员查账。团契消息：7月4号礼拜六下午3点，妇女团契聚会。主题是探访会友，主体是郑梅长老。第二，7月4号、5号礼拜六、礼拜天，社青与乐团联合退休会，地点在宜兰，2位牧师将随队参加。第三，7月到8月松年团契放暑假，聚会暂停。奉献明细，我们刊登在周报上，请自己看。如果有遗漏的或错误的，请向干事或会计来更正。以上。上营信息第510首，乌路天顶主宰。上营了，咱请陈牧师甲咱指导。咱三个人领受上帝祝福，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相通感动，甲咱众人三个伫这时甲主过来的时，阿门。请坐，灭倒避讳。
下面哈，他们下面有一些那个义卖哈，大家如果